大家好，空邦湾，我是 InCG 新主播印酱。初次见面，请多多指教。因为这几天另外两个小编太懒惰了，所以就换我来跟大家说一个好消息。喂，谁懒啊？是因为最近杂志快出了，我们很忙，好不好？你说印酱是哪根葱啊？也太失礼了吧！印酱可是最最可爱的、最最活泼的迷人主播，专门播报 CG 领域的新闻给大家哦。印酱最喜欢的就是看动画、玩恐怖游戏，还有喜欢吃火锅、拉面、甜甜圈。好了，废话就不多说啦。印酱今天要来谈谈为什么我是这么可爱的女生哟。你不要再自肥了啦。我是说 ECG 粉丝朋友们还有一些不知道 VTuber 是什么吧。 VTuber 这个名词呢，最早由2016年开始的办案定义为由电脑图形所绘制的插画风格美少女 YouTuber。 插画的平台已经有类似的虚拟角色出现，但是还没有被正式定性来虚拟 YouTuber， 因此有一段时间虚拟 YouTuber 只是大家的代名词。2010年开始，有很多像回音乐、电脑少女小白等等虚拟 YouTuber 加入，现在这个词就被重新定义成所以现在 VTuber 的人数也来到了7000多人，哇，而且是在3年不到的时间哎。你说印酱刚刚是在念维基百科吗？才没有呢， VTuber 界前辈这么多，印酱怎么可能介绍得完呢？看来是紧急状况呢，小编到底怎么了？赶快出来跟我说，我现在要怎么办？难道是哇，这个杂志上有好多可爱的女生哦，印酱也想像她们一样，有天生的大长腿、萌萌的大眼睛，还有美美的长头发哦。原来啊，要成为 VTuber 有那么多的学问呢、啊、光是要帮我们做出适合表演的环境，制作大大们就要花费很多心力哦，而且里面还有很多厉害的前辈专访呢，让印酱看完了也下定决心要努力朝优秀的 VTuber 迈进。好啦好啦，大家除了可以在博客来上订购，也可以在全台各地书店看到这本杂志哦。如果想要在虚拟世界当明星的朋友们，那一定要把这本带回家哦，许多你不知道的 VTuber 小秘密都在里面等着大家去探索咯。你根本没有在杂志里面好不好，只有封面那些 VTuber。好啦好啦，印酱就不要一直在卖关子了。这次印 CG 杂志的小编们说要抽出5本当期杂志送给爱 VTuber 们的大家，只要把这个贴文分享出去，然后在下面跟印酱说这一期的主题是什么，或是想要对印酱说什么话，印酱就抽出5本直接邮寄到你们家哦。那么印酱就先自己私藏1本咯。现在的新人到底怎么了？